徐凤年呢？问你话呢？徐凤年两兄弟人在哪儿？这下人难道听不懂官话？你在踩我的菜！大胆！等等，你为什么推我？你踩坏了我的菜，你为了这些菜推我？这是我的，不识抬举，让老奴来教训他。打个丫鬟也不算本事，我给你个机会，现在认错。是你先踩进来的，把这菜园给我毁了。是，快！是。回头老奴给您洗干净。不要了，回头烧了。是。都办好了。认错。要哭？眼泪可没用。放肆！别过来！眼泪没用这种事儿，我早就知道。跪下！你还想还手？您何等身份，无需亲自动手，别落了脸面。张嘴，打到认错为止。是，上。是徐凤年。这位想必就是北凉世子了。果然是粗鄙之徒，不识礼数。疼啊？不疼。受欺负了？他踩我菜，我就推他；他毁我院子，我就扔他一身泥。除了这一巴掌，我都还了，我才没输他。堂堂北凉王世子，连个丫鬟都教不好，真是让人失望啊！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认错。你说什么？我背后这丫头本世子欺负得，你们欺负不得。怎么，世子也不问问我等来历，就想动手吗？打狗还问名字吗？哼，世子倒是尖牙利齿，怕是你没这本事。给我上，别打死就好。这就收到了。他不是不会武功吗？应该是刚入门，看他那力道技巧，倒也上乘。只可惜啊，终究还是少了一点真气。就会这一刀吧。这老白脸是你相好啊？杀了他！找死！
都握紧点儿。阁下何人也？要打就打，你管我是谁？徐凤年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当年隋国在泰山挖了2颗夜明珠，这事儿我还是听说过的。随珠公主的名号不就这么来的吗？既然猜中了我的身份，那还不跪下？应该是你跪我吧？3年之前咱俩有过婚约，虽然我外出游历3年，这婚事没成，但你也得算我半个娘子啊。徐凤年，我这人好说话，你不用跪我，给他道个歉就行。你让本公主给一个丫鬟低头认错，凭什么？前辈，打得赢吗？当然。就凭我这边能打呀！对黎阳公主出手，孙雕四在。拿下他们！这会儿可以认错了吧？你到底要怎样？听不懂人话，叫你认错。不用认错，我只要我的菜园儿。什么？还我菜园儿！你好大的胆子！那就不认错，赔菜园。这破烂菜园能值几个钱啊？我说它值1000两黄金。好，1000两就1000两，回头给你送过来。回头？想赖账啊？现在没钱。手上拿的那是什么？武当山的人都死绝了吗？你是武当的？武当掌门王重楼见过殿下。我现在命令你们武当即刻出手，将这3人拿下。说来惭愧，本教只修心性，不善武功。武当山连皇室之命都敢违抗，实在是武功低微，让公主失望了。你这是要让自家山门万劫不复了。哎，我刚刚听到殿下跟世子说起了黄金，倒不如由贫道先替公主垫上吧。那可得让公主先写个借据，按个手印儿。很好，武当这是要当徐凤年的狗了？你这么说话，怎么跟人借钱？给你。1颗算你500两吧。都给你。前辈，请收刀。老奴无能，给殿下丢脸了。与你无关。行了吧？你得问他。我只要菜园儿，你把它变成刚才的模样。那个，这丫头不识货，你那俩珠子，不要的话给我。你要，我偏不给。不会过日子，这败家娘们儿。徐凤年，王重楼，你们记住今天，把车复原。快去。
停一下！又怎么了？我想了想，你的人太脏了，还是别动我的菜园了。你是故意羞辱我？你给了我一巴掌，我羞辱你，勉勉强强算还清了。你还有什么话说？公主，请自便。寻龙巷呢？殿下是来找我弟弟的。嫁我不成就要当我弟妹？你别欺人太甚了！我弟弟已经被人带去龙虎山了。不信你问掌门。贫道可以作证。下车。是殿下。走。掌门，这可太不给公主面子了。世子可有闲暇聊上几句？等我一会儿。贫道在世子练刀的瀑布处等你。马上就来。咱马上回北凉，防止公主的手下找您麻烦。我还怕他不成？解气了？我没惹他，是他先踩我菜的。我知道，他是找你来的。是我连累你。要不我给你复原？算了，我就这命，我什么都不该有。就算拥有点什么，最后也都会这下场。这世上哪有这样的命？我父王没了，母后没了，家没了，国没了，所以不用复原了。我生来就欠这世间的，都毁了才好。公主殿下，都是老奴无能，让殿下受辱了。派人查查，徐龙相是不是真的去了龙虎山？是殿下。你觉得徐凤年怎么样？回殿下，此人胆大包天。胆子大不大不重要，关键是人够不够聪明。此人倒是言辞犀利，应该不是愚蠢之徒。我觉得正好相反，此人莽撞无知，是真正的蠢材。殿下，为何对其评价如此低下？京城和北凉的关系微妙得很，表面上君臣齐心，暗地里嘛，他徐凤年若是真的聪明，便不该说穿我的公主身份。万一闹得不可开交，北凉和京城都无法收场。哦，殿下方才是故意惹怒徐凤年。这次来武当，一呢是为了徐龙相，二呢也是想亲眼看看他是什么样的人。你还真以为我急着赶过来就是为了和他吵架？那徐凤年历年行事，宫中应该都有记载。那种东西没用，徐骁总要死的。徐凤年本性如何，对皇室威胁多大，总要亲眼瞧了才知道。
原本准备了不少手段，没想到一个丫鬟就让他乱了方寸。北凉交到这样的人手里，也算是徐家气数将尽了。当如殿下所言。我觉得你命还可以，虽然是历尽苦难，但终究最后做了我的丫鬟，也算是否极泰来了。你这算是刺杀未遂了吧？是不是得赔钱啊？我扎地。那你不是脑子有病吗？匕首扎地了。是啊，就你最聪明。你刚刚故意挑衅嘛，就为了让那公主觉得你冲动易怒，是个白痴。有那么一点点是故意为之，主要还是因为我脾气不好。那你就是真白痴。你呢？明知道对方人多势众，你还针锋相对，那不是自找苦吃吗？这世间如铁石利刃，我偏就不服软。你这样，那随珠公主恨死你了。比起我，更恨你才对。管他做甚，吃瓜吃瓜。你别扔啊，这瓜种的不错。这还有几根。两个我都恨。殿下不是故意试探的吗？那也要生气。徐凤年和那个丫鬟对我如此羞辱，我怎能咽得下这口气？可他终究是北凉世子，怕是不好动手啊。不仅仅是徐凤年，还有王重楼。从方才情形来看，武当是铁了心投靠北凉。若有北凉做倚仗，怕是武当也不好动手啊。徐骁从来不给江湖门派好脸色，他王重楼，怕是要自作多情了。前方何人在此挡道？洪喜相。洪喜相，王重楼的小师弟。正是。因何拦路？掌门师兄一意孤行，想要与朝堂为敌。我等武当上下，愿拨乱反正。哦，这是要反你家掌门了？也不是反，只是寻一条活路，总不能让师兄把武当拉下深渊。王重楼修成了大皇庭，你一个小道士，靠什么拨乱反正？平日确实是拦不住，今日却有个机会，请二位随我回去。
刚才多谢掌门仗义直言。不是仗义，是功利。方才那局面，我为您说话，就是要告诉公主殿下，吾当以为北凉马首是瞻。其实掌门可以两不相帮。世子觉得江湖如何？肆意洒脱，令人向往。江也好，湖也罢，原本无足轻重。朝堂之争才是水下暗流，能激起滔天巨浪。所谓江湖门派，不过是水面上的几叶扁舟，若无根基，随时便有倾覆之象。眼下最大的两股暗流，便是京城与北凉了。吾当已处在积水滩头，若再是瞻前顾后，两不相帮，终将被巨浪吞没。我大概明白了，武当是想投入北凉旗下，自保罢了。你家掌门这是想做什么？世子应当知道，天下武者分为9品。听过。28品无需多说，单说这1品人物，王先知定是1品。没错。可1品之中，又分为4重。第一重金刚镜，金刚镜才是武者登堂入室，外敌难坏，根骨不朽。陪您上山的那位，大约就是这个境界。过了金刚镜，便是指玄，更是妙不可言。建九皇就曾是指玄境。老黄，您说他曾是指玄？吴地城头一战，建九皇最后一式6000里，已是稳稳的天象境界，已经很了不起了。确实，天下众生能入天象者屈指可数。吴地城王先知，在这重境界已做了半辈子，实在是高不可攀呐。 1品4重境界，金刚指玄天象，这才3重啊！最上一重称为地仙，这重境界也就只是传说了。往上再无景色了。 1品之上可称天人。怎样才算天人？4重境界虚无缥缈，我应该是看不到了。掌门特地跟我说明这些，又是为何？听说世子想要登上武帝城，那最起码也要到指玄境。世子天资没有问题，就是起步晚了。那也没办法，我慢慢练吧。 武当大皇庭虽非天下最强武学，可绝对称得上特别啊！怎么个特别法？大皇庭能改人根骨，这世子应该知道。除了改人根骨，大皇庭最神奇之处，就是替人做嫁衣。嫁衣？ 修大皇庭者，可将一身真气送与他人。真气送人，那你们人人修炼大皇庭，集中到一人身上，岂不是天下无敌了？启禀公主，大皇庭极难修炼。近些年来，除了我家掌门一人，无人习得。那还好。 而且还有一个苛刻条件，就是大皇庭只能传于从未修炼过真气之人。
而且传送之后，躯体吸收多少，要看天命，往往只有10之5、6。你要把大黄庭传给我？等等，传完了真气你会怎么样？真气散尽，自然是命不久矣。你疯了吗？请到清醒的，你为了帮我，你命都不要了。我跟你不熟啊。不是为你，是为武当。我说的很清楚了，依靠北凉，武当才能传承下去。许孝不会同意的。不重要，只要看到我为你传功，谁都会相信。武当已是北凉麾下门派了。谁能看到啊？王重楼要传功给徐凤年。霞分暮霭，闭目内敛自相望。才知我身皆洞天，原来黄庭是福地。死了，活不过来了。可是你还有爹，还有姐姐，还有弟弟，我全家就剩我一个人了。他会一直住在你心里，一直看着你。擦干净，别让他看见你哭。凤年，
这就是大黄庭传功。武当果然已经归顺北凉。公主，眼下正是时机。此话怎讲？此时打断他们二人，让那起冲乱徐凤年的经脉，他整个人就废了。公主，请稍等。可你这么做，徐骁岂不恨死你？徐骁岂能依靠？好，你若成事，朝廷必将传旨封你为武当掌门。多谢。一起出手。这又是谁？小王师兄，怎么从紫竹林里出来了？别再上前了。再这么下去，掌门师兄一身功力就全废了。这是师兄自己的决定。怕小来不及了。晚了，来不及了。唉，殿下，势不可为啊，还是走吧。你们这是害了武当。小道士，要不要跟我们一起下山？公主，我就不下山了。掌门师兄功力全失，武当定会重选掌门。我想试试，若能成为掌门，或能力挽狂澜。很好，你放心，朝廷必定全力支持你兼任武当。多谢公主。那徐凤年快醒了，还请公主速速离开。小王师兄演得不错，少说话多动手，也不算难。去看看掌门师兄吧。师兄。没出差错，
公主应该是相信了。借北凉之威震慑龙虎山，再让京城为你助力。这样一来，你接手武当，就万无一失了。师兄，别苦着脸，用我这身大黄庭为武当换个未来，这是赚了。你手上的这把神图，交到你的手里，你当知道为了什么？寿山。风雨飘摇，师弟成就天下第一之前，武当就靠你的这把桃木剑来守城了。我在，武当便在。你们都先上去，召唤诸位师兄弟。过会儿我有话说。那你的师兄？我等他醒来。去吧。殿下，未见有人追来，即刻回京城。是殿下。那徐凤年得到内力之事，要不要即刻传信京城？徐凤年不过是个蠢材，有武功又怎样？在天下大事面前，个人无用，不值一提。殿下所言极是。倒是先把武当的消息传回去，可以确认武当已经归顺北凉。叫龙虎山别太强势了，不能为了一个小小的门派去挑衅徐骁。是殿下，我这就放出飞鸽，传输京城。还有，洪喜相心向京城，尽量支持他接掌武当。衣服怎么没湿啊？已经蒸干了。点火了？真气比火好用。已经把大黄庭给我了。给了。没感觉有什么不同啊？看来世子还挺契合这真气。真气能留下几成？就看你自己的造化了。哎，多谢。要上山顶，我扶你。有劳师子了。为了护住武当，我把自个儿这条命我扔出去了。武当好歹也算个不大不小的门派，要在这世上求活都如此不易。
那些真正的平民百姓，又该有多么艰难啊！若日后有朝一日，世子接掌北凉，请世子一定为他们想想。一定。哎，怎么等在这儿了？扶你上山。也好，那就不用辛苦世子了。是啊，眼下年关将近，世子也该回北凉了。成功的事儿你早就知道。还请世子不要浪费了大荒庭，我等你踏上武帝城头的消息。公主殿下，我得去备些热开水，好给殿下沏茶呀。跟着我干什么？这时候应该去守护公主殿下。是。去灌壶热开水。怎么样了？情况有变。怎么回事？人被龙虎山接走了，应该是建九皇的手里。还有世子。世子怎么了？王重楼将一身大黄庭传给世子了。随州公主已经认定，武当归属北凉。自保。除了这点意外，其余都如王爷所想。随珠公主亲眼见到世子顽劣不堪，从今往后京城应该会对世子放心了。哎，对了，义父让我问你，要不要找个机会回北凉啊？我留在京城，对王爷更有用处。你辛苦了。走了。公主殿下，可以出发了。给钱了吗？给过了，5文钱。这些小民也是辛苦，给店家再送5文。客官，您还有什么吩咐吗？赏你的。哟，那可多谢您了。殿下，钱给到了。出发吧。是。孙雕四说的没错，随珠公主刁蛮的外表下，藏着颗多疑的心。什么都别剩，能烧都烧了。去武当接世子回家。王重楼有气魄，
我也没料到会是这样。2个月时间早就到了，我也该走了。您不跟我回北凉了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途中遇上的，总会道别。这就是江湖。多谢前辈授业之恩。好好练刀，有缘再见。走了。都来了。掌门。好。从今日起，武当算是逃过了灭门之祸。我只有一句话告诉诸位：我死之后，洪喜相接任武当掌门。师兄，好像擦不掉啊。这就是大黄庭。江宁，你说我是不是不应该来武当啊？别得了便宜卖乖，你如果不要，可以给我。传功会死人的，死了最好。再说我也不会传。世子，世子，你想我了没有啊？啊，龙兄想死你了。江宁，咱们该回家了。喜欢可以多住几天。没必要。掌门师兄说他现在上下山太慢，所以就不送世子了。你帮我转告他，我欠武当的，永远不会忘。嗯，这是武当自家的真气炼法，有了大黄庭，可以参考下。就此别过。
跟你商量个事儿。那茅屋先别拆，院子里再帮我种点蔬菜。种什么？就跟之前一样。你又让我去偷菜园？你是下任掌门，不难。世子，你还是赶紧走吧。干嘛？你会骑马吗？不会怎么了？没怎么。你下去。我下去了，你怎么回北凉啊？我自己学呗。那茅屋跟菜园子都给你恢复了，跟我没关系。走之前再问你个事儿。你说，你到底什么时候去江南？见我姐一面都不敢了。等我成为天下第一，就能下山。下山之后，就去见他。天下第一，要等多久？会有那一天的。回北凉。走。人走了啊，让你去江南。师兄，我是喜欢徐之虎，可我也喜欢武当。我成不了天下第一，我是不会下山的。苦了你了。我不苦，我只是担心，您把希望都交在我身上。可如果我成不了天下第一呢？咱俩可是多年没有一较远近了，怎么样？今日比试比试？不好吧？不敢了。比就比。好。怎么样，师兄？今日比你好吧？我可是为了大荒庭的人，这叫虽败犹胜。可是这种事情，跟大荒庭有什么关系啊？小师弟，安心的做你自己。我跟师傅的眼光是不会错的。你就是未来的天下第一。到你下山的时候，可得风光点儿，对你大师兄长长脸面。好，天下第一。世子终于回来了，这便是大皇庭的印记吗？瞧着还挺适合世子的。都知道了，消息全都传回来了，还得恭喜世子文武双全。世子累了，先进去歇息吧。哎，你们怎么都等在城外啊？
府里出了点事，世子进去再说吧。正好，儿子，终于把你等回来了。哎，你说这王重楼啊，还真是果断，还真把这大黄庭传给你了。也罢啊，也罢也罢。饿了吧，儿子？看爹给你准备什么了。还有啊，爹给你找到了这个好玩意儿。不吃，这府里是出什么事儿了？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回世子，其实没什么大事，就是避避风头。避风头？北凉王跑到这儿来避风头？府里闹鬼了？闹鬼倒好了，你二姐回来了。你把我学武的事告诉他了？还用我告诉他吗？这天下人都知道了。我还是回武当待几天吧。这不成，我跟你说，我已经告诉他你在回北凉的路上呢，他现在正在家里等着你。徐骁，你这是把我顶前面了。咱们父子俩总得找一个下来吧。这何必呢？你看见他了？他应该在我院里。你们先回自己房间吧，我一个人见他。带着。姐回来过年啊！我在武当用山石给你刻了一副棋子，您瞧瞧。看书累了吧？我给你揉揉肩。姐在上阴学宫待的还习惯吗？听说你学武啊？老黄死在了武帝城，我想把他剑匣取回来。姐觉得学武不好？学武随你啊。我只是没想到，在你眼里，老黄胜过了北凉。这怎么说？到了今天，你都还没有决定接过徐子淇。我是觉得自己无法胜任这千斤重担。够了，姐，你想怎么做，随你。多谢姐高抬贵手。姐，你去哪儿？姐，你消消气。我马上回上阴学宫，看不到你，我就不生气了。你这就回去？年都不过了。这我亲手给你刻的，你好歹看看。我看过。姐，我不是小孩了。你们都想让我坚守北凉，没问我愿不愿意吗？你有什么资格说你不愿意？每个人都应该决定自己的活法。你什么都不明白，白活了这么久，你连你自己身上的责任都看不到。
怎么是你？听说你又刺杀过徐凤年，不敢认？是，我是刺杀过他。我警告你，别忘记自己的身份。怎么，丫鬟就不能刺杀世子了？我跟你说最后一次，如果伤到徐凤年，我一定会把你扔到井里，封了井盖，让你就这么烂在井里，永世不能再见到天日。听懂的话，白纸黑字写下来，发誓你以后再也不会对徐凤年出手。行啊，写字是吧？你给我支笔，越大越好。记住我说的话，我徐渭雄说到的，自然会做到。巧了，我也一样。